什么切？我有点手手。看家的表。你要分享一个吗？我说你呀，你要不要看家？分享一个给我看啊！我家画题，我家画法宝。你要看什么的？你呀，橘子。我要看橘子。我要看。对啊。儿子。哦，300万，用火箭打爆了300万的3天就涨得大。晚了。好的，今天是猎赏特辑，那这次我们就白虎来猎赏。今年难得非常好，我看他又摸到他了。你可以换个地方找吗？我们换个衣服。他不是长这边，就长这边，后面就长这边，就在这边这个那个皱眉头这边，这是傻小，人家是花店，我是豆豆。为什么你荧幕那么小啊？啊，哪里有那么小？因为我用直的啊。不会用横的吗？我已经用横的啦。拜拜。